样？现在是怎样？结束了？没有吧？休息的。我就问一下凯啊。哎，打完了吗？打完了吗？没有，他还没打完。我靠，D 岛真的是，我都没看到别人对啊，当兵。你的实验同学，那很拼的，你觉得他球很有特色吗？我觉得他的双打，他的前排蛮销魂的。销魂，因为我觉得他是适合。我觉得是哎，我记得他没有很高，可是我记得说常常看到他那种跳起来直接这样子下去，这样。哦对，因为软网啊，他阶级就很。这样我对啊，这样好像挺深刻，好像没有到。轩太肥了，想打碎掉。你刚刚为什么我以为他跑得到，为什么要这样打？小。现在是在录影的，在录开始 OK。可以跟他讲谁胖那些都录下来。所以不要骂他，不要偷骂他，骂他不然听到。证据 ，Steve 你好帅哦 ，Steve 加油！他超不得。加油！哇 ，Steve 超帅了。不能被玩疯啊！可是刚不是说 Steve 夸不得吗？夸他就。事后才会听到的。事后才会听到。其实我觉得你的反拍真的很不错。Steve 皮肤真的很好，白白嫩嫩的。哎，好凶！对自己都很有自信，上来就规定就是可以来跟你赢，还不会说应该是有机会，有，所以要还对啊，第二球才接近，应该不是。都是啊，这是情侣啊。你说蓝色那个，他是双手正反拍，是因为对啊，你看啊，是因为双手，他是这正拍，他是右撇子。对啊，我看他们没有双手，有啊，你看啊。只是 B 到我学习好酷哦，他让打完之后还是你在换球。你来看他正拍。这个对啊，因为他为什么要往下挖一下？为什么打完会这样对这样子泄力那个感觉都没有教我这个打气，说不定是因为打这种的时候需要这样，就是因为你不能让球太强。所以电工他没有知道，我学可能变差，他变肥了，特别脖子。没准备。我觉得今天打得蛮爽的，我觉得跟比自己实力强的。对啊。
就是明知不可为就是遇到。Steve 3球，就不要打太大力啊。对啊，所以这样至少你看正牌，正牌，真的对吧？那不是拉牌，反拍也是双手。对啊，可是这种东西不是在进球队一定会被改。啊，他的体质改个屁哦，体质是改别人，所以我觉得这边当初收他让人送他小，因为他要怎么改别人正牌，是改的跟他一样吗？还是？不过他反拍动作看起来对，有点像，比较像那个燕玲那种，还有应该说是 C 他反拍动作很像。对，蹲啊，然后那手的。抽的话是等下比赛会对到4个带，也是这样。对，他们要比赛，所以我想说，你大概然后什么要挑战？还没热身。所以我要对到对到。就是一开始先拉，然后就再合起来，对啊，这是很神奇的一个超屌。哦，你说他像 C 表是有原因的，他跟 C 表一样都加艺人啊。然后好像听说国高中是同个场地练的，所以就是一起长大的。我是觉得他们实力没有，他实力都不差。有。就要先至少对他3球之后才能在一起，不然他一开始他接他的发球，他说他发球很炫，可是他又对啊，弹很高，可是他又打很大力，这已经是喷出去了。女生也是那个，女生左手，我想女生也是双手，他们是男女朋友。进来之前之后吗？不过这跟球拍是没关系，就是打球自己有关系啊。我知道这件事，慢慢的，不都知道吗？因为我就不知道啊。我不知道，我不知道他还知道啊，我就知道。其实跟你讲，你跟我讲的。我也觉得大家都知道，很公开啊。对啊。没有。然后我根本就没看过这2个。当然我太久没有来球场了。豪宝是现在队长。对。那个是豪宝。对啊。不是啊。可爱的就是汉堡。因为只要02我只知道汉堡。太可爱，看起来然后讲话就是有那种娃娃音，然后特色是美术很厉害，他们是中一中嘛，你们学校美术班的。他中一中美术班，好像是，就是他是他是那个对，去到位置。不是，我记得老板说是我的江庭伟。同班吗？不对，是国中同学，然后高中同校。我记得那时候汉堡说，就是隔壁班的人要做什么班地册啊，或者什么要做些美术的东西，都要委托他画班的，委托汉堡来帮他画。他有钱吗？应该有吧，接 case。因为我在 Facebook 看汉堡一些作品，我觉得真的蛮屌的。是他从高中就开始赚这种 case 的钱。有可能。网球，哇，一球短，你短我更短在哪？那是敲光球。打这个，我觉得他还蛮会救球，而且应该说蛮会接力，就是 Steve 的这种快速球，给他直接用打，就还蛮会接力。是打这种接力的时候是要前后吊他的。直接过去。反制其人之身。他超得啊走。所以他很累的话，是要继续吊他的意思。没有，可是我听说。你就解救他，简直好邪恶。他自己打走。就帮我们这边，把他踢到这边那边，剩下表。你人应该蛮 nice 的哦。可是他一开始有一球就是那个拉长，可是他有。不是。好球。然后他就提醒他，所以其他人要先检查。你说最一开始的，那就在那个、啊，对对。看起来就容忍度蛮高的，好球哎！哇！
常会看，但是你不是玩很久。我都在搓呀。过去然后他已经成功了，他已经过去了，就够了。可是他自己开始。哦，你说自己也消耗掉了，对，好像是差不多3.4。我觉得我有这个问题，我每次打完球我就开始跑步，就是球一结束，然后我就用跑的去捡球，我捡球都很慢，然后捡完球就好累。我捡球都很慢。我觉得那是我的习惯，因为这习惯，我就在公园打。那公园就是老杯不会，老杯就要，因为他们不想跟我打，所以跟我打我就要给他们一些好，就是其实觉得跟我打蛮快乐的，所以捡球我都要主动去捡，而且我就是要快一点，好低声下气感。然后就会发生这种事，就捡球超快，他打球反而比较慢。我们拿下这一局，现在究竟是4-2还是5-1呢？是我们领先吗？没有，也有可能是3-3。那这个上球他的有感觉，他磨几球，有点反拍一点。没有。如果你反拍，像他切球就好，就不要在比赛的时候一直用左手。可是刚刚切也有切到球下不来那种窘境，所以切也不是，抽也不是，那打反拍就是那一定是用，因为你抽球失率太高了，你一定是用自己比较熟悉的。有借力。哇！他很累。所以现在应该是要所以现在应该是要多打几球，每一球看起来跟他玩耐力赛，磨到死这样。可是前后比较难，就前后有时候不小心放你前面的短球太好攻击，那球直接结束。打球就是这样。没有，我觉得他是累的。结束了，他换场。跟这才干嘛丢他？对，他说往前丢，他说不是放地上。这样子多少？所以应该基数5-2，我猜。 5-2或4-3，哪一个呢？不肯讲这种话。多少？5-2。Patient， 耐心，不要那么急着轰。确定不会被玩。哦。对啊，也是。可我知道你应该很大。我他现在还有比奥怎么回事？有，你说对方他刚刚这样，然后真那个，他那球完全硬塞。对啊，看他这球，很漂亮。可是后来就开始这样。你就 sleep 吧，就对面。就拍就对了，直接出去就 yes。好，就用这个招式。对方的8 S 球没有 double 耶，然后就先直接看就好。double 啊，你告诉我吃球。看过去这边都是我们的。有。真的是节你要说SD 不是金庸讲人家说 Steve 完全跟李光宇不一样，这样。哦，是，好，先拍手。
有球都很容易。哦，那样等于他有。对照对手，在美国上就是大家说动作都是自动性，他打了1点他输了。好。完整就是我们就是只要拿1点4拿，因为是5拿3点，对哦。4拿。从头到尾，哇，这样不觉得比较错愕的其实还是我，你今天说，就是校队的大转转播什么。